从事设备维修商的宋明君，国中开始看人打麻将，但是在出了社会才正式上战场。明君平常工作忙碌，假日也都在陪伴家人，并没有太多机会能够打麻将。他说自己纯粹是靠运气打牌。他当初直报资格赛，只打一场就把同桌对手们击飞，创下直播桌最高分纪录的他，能否在主赛事再创佳绩呢？麻将大师，麻将 Masters。